行政院原底按算伫咧4月底特别提出 NCC 的委员提名名单，不过这阵行政院长杜英泰是出面来回释咧，强调因的人选拢已经确定啊，只是需要搁较侪时间来安排工作，可能后礼拜才会公布名单。另外，为着要因应美国关税冲击的4100亿特别条例草案，今仔日伫咧立法院会一读，国民党团讲因会严格来审查。 很抱歉，本来我预计4月份，那可能我们在下个礼拜看能不能让他们完成自己这个工作上的安排，但是人选上都已经确定。杜英泰强调 ，NCC 委员提名人选已经确定，不过希望会当伫后礼拜提出。原先答应4月底提名名单确定跳票，杜英泰解释是因为其中有几个人选希望加淡薄仔时间来完成本身的工作甲生活的安排。不过在野党立委是批评执政党一再拖延。民进党一边在讲，就是说，哎呀，这是在野党在挡，导致于 NCC 的人事案或者很多这个案子都没办法审，延宕 NCC 的人事案是民进党政府。其实，在一开始呢，都非常希望赶快能够把人提名出来，因为这样才可以尽速的审议哈。那理由也很简单，就是因为在这边的蓝白就是看到谁都封杀。这个职权是行政院的，名单是行政院会送给立法院，所以即便是有，我们这边也不会知道。那政院有跟你们讨论吗？这份没有。面对美国对顶关税政策的冲击，行政院提出4100亿特别条例来应应。这日伫立法院会一读，交付经济财政委员会审查，都惊过引起朝野攻防。民进党团这日表态，要请南北党团签无复议同意书。希望各党团能够签出不复议的同意书。我现在国民党签了，民进党签了，我等一下会跟民众党的党编来请求他们的协助。稍微有一些急迫性的，好，那我们都愿意来做配合。不管在4100亿或者是解冻案的部分，我们仍然会本于在野党的职责来做严格把关。那赢表态不合议，不过会严格管控。民众党团讲要阁讨论。另外，总预算当中包含中选会业务费，互人冻结70%的改动案；行政院业务费，互人冻结70%的改动案；其他部会业务费冻结30%的改动案在内。今年总预算的238个改动案嘛，全部交付委员会审查。公司新闻采访报道。